今天我们继续和《鬼吹灯》的作者天下霸唱一起和您聊聊跟盗墓有关的事儿。今天一开始呢，我们先从200年前的一个事情开始说起。大约1799年前后的一个深夜，几个神秘的身影悄悄地闯进了位于齐齐哈尔扎龙一座宁静的小村子。这群人是当地的一伙盗墓贼盯上了这里的一处土岗子当中的一座新坟。午夜，一伙身穿夜行衣的盗墓贼迅速穿梭在野地里，并逐渐靠近这座新坟。据探子说，墓主人下葬的那天，村子里吹吹打打非常热闹，看架势绝非是一般人家，因此这伙盗墓贼推断，这墓里肯定陪葬着不少值钱的宝贝。于是几个人决定就此下手大捞一笔。在确定周围没有人之后，他们挖开盗洞，一伙人手持蜡烛，悄悄地走进了墓室。他们先把墓中值钱的随葬品全部搬出，随后又将目光锁定在了墓室中央那口吸金描红的棺材上。只要打开棺盖，取出棺材里的宝贝，这笔买卖就算大功告成。就在这伙人拿起撬把准备开棺的时候，突然从棺材里传出了一阵诡异的敲击声。这急促的敲击并混杂着女人凄厉的哭喊声，将一伙盗墓贼吓得魂飞魄散，扔下东西连滚带爬的逃出了那片墓地。说到扎龙啊，扎龙说湿地，现在虽然说旅游开发，说是那个齐齐哈尔是鹤城，扎龙湿地有很多丹顶鹤，但是古代这个扎龙什么意思呢？在达斡尔语里讲的是燕落之地，就是说这个大雁啊，它是一种候鸟，每年往北飞，飞到扎龙就停了，不能再往北了，那就是边塞了啊，所以这个地方非常荒凉。在元代的时候呢，这边建了一个万户府，但是也没什么人，因为这个万户府啊，它是管的是博虎江流域的两岸的军民，说是1万人，实际上连上驻军啊，可能是这一大片啊，方圆几百里，恐怕也就不过几千人。到了这个乾隆年间，这个地方突然就热闹起来了。乾隆年间啊，这个有一个大户人家，当地的一个贵族下葬，2口棺材，然后呢，当地的几个年轻人就盯上这个坟了。觉得就是想发财嘛，他们就把这个坟商量，晚上趁热给挖了，啊，结果呢，这几个人等这个白天埋完人，他们几个趁着月黑风高，就到了这个坟上了，挖了个洞，啊，进去一看，刚要开棺材，就听这个棺材里头嘎吱嘎吱挠这个棺材板的声音，哎呦，这哥几个头发都竖起来了，还说是不是听错了呀？不是，再仔细一听，就听一个女人在里头嗷的一声惨叫，啊，吓得这哥几个就屁滚尿流，扔下东西就跑了，啊，从那以后呢，这个地方就出了很多闹鬼的传闻，逐渐随着这个岁月的推移啊，这个坟头已经看不见了，但是这个当地这个坟里有个女鬼在棺材里就是惨叫的这个传说，一辈一辈的传下来。这次盗墓活动距今已经200多年过，但是扎龙村村民对那座古墓的好奇心仍然没有减退。1999年的一天，几个村民虽然对这个禁地充满着恐惧感，但是强烈的好奇心还是促使他们进入了这座墓。1999年的一天，为了取土修路，几个胆大的村民踏进了这片传说中的禁地，忙碌了一天，却在太阳快要下山的时候，一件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取土就是挖出一块青砖，小孩他害怕了，我说这嘎可能包有旋坟。此时强烈的好奇心暂时战胜了村民对这块禁地的恐惧，大家顺着线索继续往下挖，没过多久便挖出了一堵青砖垒砌的墙壁。这时，一个村民抢先在墙壁上凿开了一个洞口，一股冷风扑面而来。在黑暗中，2口装饰考究的木棺赫然出现在众人面前。古老的传说再次重现，顿时这伙村民被吓得四散而逃。第二天，又有几个胆大的村民决定铤而走险，趁机捞上一笔。深夜，他们
又一次来到这座神秘的墓穴，悄悄地撬开棺盖。就在这时，微弱的烛光下，一张狰狞的面孔正怒视着这群入侵者的到来。我们看到了小片里的描述啊，说烛光下一张狰狞的面孔怒视着这个入侵者的到来。赶紧为我们介绍一下，巴长这怎么回事？当时呢，二次发现这个古墓呢，这个坟头已经没了。当时呢，几个村民啊就在那儿施工取土，就挖来挖去呢，挖出几块青砖来。当时就怀疑有可能是这个古墓，因为当地啊，咱们之前也说过，这个地方非常偏僻，这个墓里头能有砖有空间，这说明是一个贵族。是在当地来说，那就算是非常少见了。为什么呢？毕竟不像住在北京城，你出门打个酱油都能碰上仨格格俩杯了，对吧？在那个地方出一个贵族啊，千户万户那就不得了。所以当地的村民呢好奇心特别强，就决定把这个木砖啊扒开，看看这里头这个棺材。结果呢，挖开这个木砖之后，果然里边赫然在目2口棺材。但是没想到的是，这个棺材已经被盗了，2个棺盖都被撬开了。其中呢是一个男尸，另外一个是个女尸。因为盗的比较干净，就基本上没留下什么东西。但是令人感到特别不可理解的是什么呢？这个男尸，基本上就成了一具尸骸，就是枯骨。但是这个女尸呢，基本上就像一个木乃伊一样，成了一个干尸，脱水了。而且呢，他就是保持一个特别狰狞的姿势，2手挠着棺盖，好像要从这个棺材里出来的僵尸一样，张着大嘴，当时就把这些个村民啊吓坏了，赶紧跑了。然后等这个找来这个文物局的人、文管所的人来看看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儿。文管所的人也感到很吃惊，然后就把这个女尸呢送到这个公安局的验尸处。检验一下，看看公安局的验尸处去检验了。对，因为这个考古队它是不验尸的，对不对？只有找那个专业的法医来鉴定。经过这个法医的鉴定呢，这个女尸啊，她是生前被活埋的，因为她两腿之间有一块胎盘，大概就是生完孩子之后大出血，出血性休克，然后家里人就当她死了，就埋棺材入殓了。结果没想到埋到坟里之后呢，就是这个人突然就活过来了。活过来之后一看自己怎么被钉在棺材里了呢，就拿这个手啊抓这棺板，在极度惊恐中就是结束了生命。其实吧，我相信朋友们也都知道，我们要想这个尸体不腐呢，有一些特定的条件。那么这些尸体200年保存下来不腐烂的特殊的原因或者途径是什么？这个咱们只能事后啊，根据这个古墓、还有棺椁、还有这个尸首的种种迹象，咱们给它加以推测。后来发现这个现场啊，说明这个盗墓贼啊胆子非常大，布置非常周密，而且非常有经验。所有值钱的东西一点没剩，除了几个铜钱儿，全都给扒走了。然后所以呢，这个考古人员呢对这个女尸的身份，还有她丈夫是谁，也感觉非常为难。唯一就是可以留下一个记录的是什么呢？是这个女尸的这个旁边有一个墓志，上面用满文写着“诰命莫尔根觉罗氏”，但是满族600多个姓，没有这个莫尔根觉罗氏。然后呢，人们就犯难啊，继续推断吧，看这个女尸啊，这个耳朵上有3个耳朵眼儿，咱们应该知道，就是在清朝有个制度，普通的老百姓最多打1个耳朵眼儿，戴3个耳环，只有格格才可以，就说明是一个贵族，而且她是诰命夫人。诰命是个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个夫人啊，她虽然不工作，但是她服从富贵，她每年拿朝廷的俸禄，按这个从3品的俸禄给她。再看她丈夫呢，丈夫胸前呢，就像咱们经常看那些个香港的僵尸电影里头，穿着一身那个清朝的那个官袍，然后这个前有补子上画着一只豹子。这个根据那个清朝的这个等级制度可以知道，他是一个3品的武官，相当于一个副的都统。都统也不是小官啊。是。要是看过这个《鹿鼎记》，应该知道，当年这个韦小宝当过都统、伪都统。都统具体是一个什么职务呢？咱们应该知道，满族有8旗。然后呢，每一个旗有一个旗主，就是主管这个旗的军事生产，但是皇上管不了这个旗主。所以呢，皇上就安插了一个都统，等于这个旗主没有实权，实权是这个都统。都统这个做到正都统，可以是从1品或者正2品的大员，那就是非常大的官了。副都统呢是3品，所以说这对夫妻非富即贵，这是一个夫妻合葬墓，应该是一个
3品武官和他的夫人，这个夫人先死的，死于产后大出血。等她丈夫死了之后呢，就是也埋到这个坟里了。在她丈夫死后，这个坟才被盗，而且盗的过程中呢，这个盗墓贼把这个盗出来的这个土重新回填，保存的非常完好，加上这个女尸棺材里，因为她是大出血而死嘛，所以就埋了很多石灰，造成了她的尸体不腐烂，所以她的丈夫的尸体呢就成了几根枯骨，所以就是种种巧合原因。还有另外一个最重要的原因，咱们之前说这个地儿扎龙是个湿地，相当于片沼泽，但是只有这一块比较干燥，而且呢下面属于一个永久冻土层。说白了就是一个类似于大自然的一个冰柜啊。对，我注意到一个细节啊，巴尚，刚才你说呢，这个女尸进去的时候很有可能是她又醒了过来。那么有没有这种可能，她把这个棺椁里的棺椁里的这个氧气给耗干了？没有氧气、低氧的环境，是不是也能保存她的尸体？对，因为埋的时候她在棺材里醒过来，然后极度的惊恐啊，对，加剧了这个氧气的消耗所以呢，就是加上出汗啊、惊吓、心跳过速。所以呢，造成了一个相对真空的一个环境，所以直到被他这个棺材被盗的时候，撬开的时候，他可能的尸体在里头就已经成了一具干尸。当时听霸唱说到僵尸，我就记得在与盗墓有关的笔记体小说当中，都会记载着与养尸地和僵尸有关的一些传奇。而所谓养尸地，就是指埋葬在该地的尸体不会自然的腐坏，天长日久之后就变成了僵尸的那种地方。那么这样的地方它真的存在吗？尸体不腐的背后又有着什么我们不知道的秘密呢？尸体不腐呢，很多原因，有的说是养尸地，就因为这个地方就埋进尸体，它不化尸，就是这个尸体不腐烂，就养起来了，这个指甲、头发还继续生长。其实这是一个什么原因呢？可能是在一个特定的密封环境下，你一开棺材，那个尸体它遇到空气之后有一个急剧的变化，皮肤萎缩，所以显得这个指甲就是比正常人的要长，头发也长，好像这个头发和指甲还在正常生长。僵尸就是像木乃伊一样，它是一种特殊环境造成的这么一种现象。你要说养尸地，就是完全是传说。想要尸体不腐，都需要具备什么样的一些条件？这个条件就是诸多因素。首先呢，就是一个环境因素。新疆为什么出土这么多干尸？因为那个地方就是气候干燥，还有的地方关中，就是陕西那边，陕西水土深厚，你挖地下挖几十米见不着泉水，那个地方也容易出这个尸体不腐的尸体。对。咱不这样啊，巴昌，我们现在呢有一些道具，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桌子上摆的奇奇怪怪的这些瓶瓶罐罐，这都是什么呢？这些呢就是一些中草药，有传说说中草药对这个防腐也有帮助，还有像这个木炭呀，还有这个沙土，还有这个红瓶里的是朱砂，然后这白瓶里的是什么？我在这儿先打一扣，不告诉您，一会儿我们再详细来说啊。还有这个玉石，为我们仔细的介绍一下这些都是怎么来防腐。咱们先从中草药开始说，中草药怎么防腐？中草药它本身就是防腐作用有限，但是古代呢，中国都知道，中国古代人迷信长生术，是从那个秦皇汉武这么了不起，雄才大略，但是就是心里有一个愿望一直没实现，就是我还想再活500年，对吧？他所以那时候的炼丹术在中国非常盛行，炼丹术呢，它里头就要加汞、加铅，所以这个服食求神仙多为药所误，这些个雄才大略的这些明君圣主呢，就是因为吃这些药吃多了，所以说汉武帝他岁数也不小了，其实他要不信这些东西，他也许不吃这些个乱七八糟的药也许能活100岁。咱们再说说这个沙子和木炭因为这个古墓里经常见的就是沙子和木炭，尤其在长江以南尤其多，而且这个棺材里放白灰是为了防止尸体腐烂，这个放沙子呢是为了防止地下水渗漏。其实就是说从这个层面给它做出来一个尽量不过水，然后呢不会有吸这个水汽这个木炭也是一样的道理，木炭就可以防潮，吸潮气，保持这个墓室的干燥环境。
所以能对这个防止尸体腐烂能够起到一定的作用。对啊，那么朱砂呢？特殊的就是朱砂，因为中国用朱砂的这个历史非常悠久，最好的朱砂叫陈州砂，产在湘西的陈州。这个朱砂说白了，要是说它的学名其实就是硫化汞，但是中国人古代一直认为朱砂可以辟邪，所以老道画符什么的用的都是朱砂。红色的沙子嘛，很少见嘛，能辟邪。根据研究资料显示，马王堆女尸出土的时候，棺内存在一种神秘的红色液体。后经化验，棺内的红色液体中含有大量的朱砂成分。因为朱砂自身具有很强的杀菌抗腐的功效，所以对马王堆女尸千年不腐有很大的帮助。据后续考古证实，朱砂的防腐效果比现代的福尔马林液体对尸体进行保鲜的效果还要好，内脏、器官都可以得到很好的保留。我们知道这个金缕玉衣，很多老百姓都知道金缕玉衣，说是号称是防腐的，还有说玉石呢放在身边也能够保证这个人身体不腐，是不是玉石真的有防腐的作用？说到玉石，中国墓葬里最常见的就是玉。玉石防腐这个作用呢，在汉代之后就没人信了。汉代之后就已经没人信了。为什么没人信了呢？以前就是汉朝的时候，就是流行这个金缕玉衣，就是皇上用金缕，然后底下诸侯呢用银缕，就把这个玉石切成一片一片的，然后用这个金线穿上，整个做成一个人体裹起来的，叫蛟龙玉匣，上面还要刻这个非常精美的图案。说这样再加上这个鼻塞口涵把这些七窍九窍都堵上，这个人就尸体可以长久的保留下来。但是到了汉朝末年，这农民起义特别多，当时曹操包括这个黄巾军这赤眉军，他们都是挖这些皇陵，挖了很多这个汉朝的这些帝王的陵墓，就是发现这个事儿完全就是不靠谱所以后来之后，在曹操之后就再也没有这种用金缕玉衣来做这个殉葬品的。我能不能那么理解？我不如直接把我这个放尸体的棺椁给它做成一个更好的一个，比如说隔绝空气、防湿气，或者说更好的一个大冷柜，做成这样。那么一般棺椁是用什么样的材料？说到棺椁它这个不是说所有的人，咱们小说里写的，动不动一开棺材到那个金国将军墓里一开棺材，里头一个阴沉墓，那个阴沉墓哪这么好找是不是？它这个埋在地下几千年几万年才成了化石。一般民间的棺材为什么做不到密封特别好呢？因为它这个木料质量不一样，很难找到那种完全防腐的木料。在民间有这么一句顺口溜，就讲这个棺材的用料怎么选，是怎么说呢？叫人死难为百木方，同怀木也排上，实在没有用春阳。这话什么意思呢？就是最好的，就是一般的达官贵人不算皇上，皇上用的就是阴沉木金丝楠木。一般的这个达官贵人，包括有钱的那些人，家里备的寿材是什么树呢？叫黄心柏木。这是一种中国独有的木材，这个木材呢本身呢就有一种防腐的作用。搁在地下，这个虫蚁咬不动，也不渗水，放火烧也烧不了，所以这个是挺好的，最好的人死难为百木方，说你人死了，死的容易，你想找块这个一方成材的这个柏木，太难了所以叫人死难为百木方。桐槐木也排上，就什么意思呢？就是没有这个柏木，你用桐木、槐木代替，也说得过去了。有排上嘛？对实在没有用春阳，就实在是什么都没有了，就用这个春树、杨树，用这种。这个板子埋到地下，还不等这个水土侵蚀呢，直接让这个野狗掏出去，拿脑袋一撞漏了，把人叼走吃了。上个世纪70年代初，马王堆出土的古尸。死者是2000多年前的西汉贵妇，尸体出土的时候令人震惊因为她的肌肉有弹性，她的关节可以弯动，她的皮肤摸上去手里有油腻感，她的内脏在身体里保存得异常完整，甚至包括一部分神经组织。这种尸体可跟大家后来常见的木乃伊有本质的不同。专家后来研究认为，这具女尸当时使用了大量的防腐液体，这种液体中不仅有大量的消毒物质，还发现了大量的
汞化物，而这个汞其实说白了，它就是水银。早在战国时期，中国人就已经知道水银的防腐作用了。那么在古人的墓葬里，水银是不是很常见呢？我们所有的这些道具里，就这个道具是最沉的，真的是非常沉。这是什么？这就是我们经常老百姓说的重水，水银。水银是怎么来保证这个尸体不腐的？水银呢，一般这个墓主人他本身很少用。咱们有时候发现这个墓主他身体里含有一些水银、铅汞这些成分，那都是吃这个炼丹的时候吃这个丹药留下的残余物。这个水银给什么人用的比较多呢？给这个殉葬的人用的多。他为了保持这个殉葬者，因为殉葬者没有棺材，他那个尸体就直接停在地宫里头。尤其是童男童女，大伙儿知道这个小孩的尸体是最难保存的，因为他这骨骼还没有发育成熟，钙质比较疏松，所以很快就烂没了。所以他们就需要用这种汞来防腐。怎么做呢？大伙儿可能看过我写的那个小说《鬼吹灯》，里边提到了在东北有一个金国将军墓，当然没在这个墓里头发现，是在那个隔壁的关东军要塞里头。无意中发现那棺材旁边有2个小孩，是当年日军挖出来的。这2个小孩啊，就是长得栩栩如生，就是那个眼啊、鼻子什么都在，但是脑袋顶上有一个孔。那就说明这个是从这个头顶灌的水银。对，所以因为以前的那个人迷信到什么程度呢？就说这个人死了之后要上天，上天呢。尤其这个贵族啊，有钱人，他们没有这个童男童女接引，他上不了天，所以到后来就烧纸人童男童女。在古代最有钱的、最讲究的，就是用这个活人殉葬，用这个真正的童男童女。也许是奴隶，也许是仆人，也许就是拐带来的那些小孩，然后给你养的白白胖胖的，拿被子给你捂死，捂死之后呢，头顶上挖一个孔。然后把这个水银，因为这个水银是重水嘛，它往下流，从这儿灌进去，它就走遍这个身体的这个皮肤里头，就开始穿进去了。然后这个实际上啊，咱们小说写的有点夸张，这不可能栩栩如生啊，那个都是那个脸非常难看，这个尸体就开始变干了，然后呢，身体被这个汞腐蚀的就发黑，就像一个黑皮包着一个木偶一样，也是挺狰狞的。据说当年。在北京啊，修这个工人体育场，那时候挖出一个墓，是元朝的，那个墓里头就有童男童女。我们都知道，在一些明代之前啊，除了这些大官显贵呢，他会有一些财宝随葬下去，还会有一些这个比较残忍的人葬、人殉，对用活人殉葬，非常不人道。但是呢，中国古代啊，尤其是在春秋战国之前，认为拿活人殉葬是天经地义。为什么呢？因为以前还是奴隶社会。他这个尤其商周那时候，他认为这个人的财宝为什么死后要殉葬呢？因为那是他本身的财产，奴隶也是他的财产。关于殉葬、陪葬的这个人的人选有什么标准没有？就像咱们刚才说的，在春秋战国之前，是以奴隶为居多。到后来呢，就是以妻妾。仆人都有，也有的就是自愿殉葬。比如说唐太宗就是驾崩的时候，就很多就是他跟随他征战多年这些个将领啊，还有大臣啊，就是自愿就不想活了。太宗皇帝一没了，我还活着干嘛呀？就是自愿跟着一块死。士为悦己者死。对就有点这种情况。还有没有其他的呢？还有的就是宫里的3宫6院的嫔妃没生孩子的都要殉葬。没生孩子都要殉葬。如果生了皇子，那你可能就需要这个抚养这个接班人啊，怎么着？就说到殉葬的这个事儿啊，在历史上盗墓贼呢，据说就到唐陵的时候，当年这个当地的诸侯盗挖唐陵5代十国的时候，天下大乱，把这个太宗皇帝的陵给挖开了。这些个乱军呢进入这个灵宫的时候，看见这个灵宫修的不异人间啊，就跟这个把这个皇城整个搬到地下一样。这个灵宫的大门紧紧地闭着，当你把这个大门打开的时候，大伙都惊呆了。为什么呢？天上挂着一个女尸，就是在这城门上吊了，是一个唐朝的一个女官，然后呢脖子上挂着一个钥匙，就说明这个人啊，就是等那个太宗皇帝这个棺材抬到地宫之后呢，他最后一个再留在里面，把这个大门关上，然后自己
上吊自杀。霸唱讲到这段的时候，我当时就想，古人对于墓葬如此的看重，肯定对盗墓贼的掘墓行为处罚很重。像是明朝就将盗墓视为大逆不道，但凡共谋者，不分首从，皆凌迟处死。虽然有种酷刑的威慑，但是盗墓作为一种发家致富的途径，直到今天，这个古老的职业也没有衰败的迹象。而且经年累积，盗墓贼在盗墓时使用的工具也是与时俱进。陆地的贼就是盗墓的，他们管这个挖盗洞叫开桃园。然后呢，这个行业就有很多特殊的工具，外人看着觉得神神秘秘，其实呢，归根结底就是4个字儿：趋吉避凶。有的东西是图个吉利，就取个彩头，因为在江湖上行走的人就都在乎这个。另外一个就是都是实用的东西。咱们就先说这个黑驴蹄子是干嘛用的？这还真是黑驴蹄子啊，就挺新的。我真正的黑驴蹄刚摘下来，就拿着就有点不寒而栗的感觉，因为总感觉好像说一些什么，比如说这个粽子，老说粽子嘛，粽子怕黑驴蹄子，为什么？这个其实就是它本身行业内的一种神秘渲染。摸金校尉为什么要戴黑驴蹄子？因为他们就取这一个谐音儿。什么叫谐音呢？民间传说里说张国老倒骑驴，所以骑着驴是倒着走，倒走，就是同这个偷东西这个倒走是一个谐音，就是为了能把这个古墓里的东西带走，顺利的倒走，有这么一个说法。带这个黑驴蹄子。另外还有一个是什么原因呢？就是古代的传说里头，就是降魔伏尸的有一个阴间的将军，就是在阎王驾前有一个将军叫九幽将军，他是专门镇尸。这个九幽将军的头是一个驴头，就像牛头马面一样。这个九幽将军是个黑驴变的，所以就觉得民间传说里就是僵尸怕驴叫，其实怕驴叫的是王八，是不是？僵尸要扑着人，这个一听驴叫，他就是松手了，所以他们就是也是一种出于一种迷信的心理戴黑驴蹄子。那咱们说说这个摸金符还有像什么穿山甲的指甲等等一系列这些呢？摸金符就是据小说里说是这个穿山甲埋在地下，这个指甲变成了化石，半玉化了，近乎透明。所以这个摸金校尉呢，因为他是入地的人嘛，钻地的人，他就是也是图一个就是这么一个彩头，要带一个摸金符，也是他身份技术的一个象征。你说明你带摸金符，说明你技术到一定水平了。一般的盗墓贼没有这个摸金符。我想问这个糯米干什么用？糯米在咱们看以前的一些个港片、香港电影里头，经常出现这种道具。在茅山道士，包括正一教的这些道士，他们认为这个糯米可以拔毒，拔的是尸毒。比如说这个人被湿气给喷了一下，一开棺材，这棺材里有这个腐尸的这个积郁的这种晦气，如果碰了一下撞了一下，他用这个糯米糊上脸，蘸上水，然后用这个米汤洗一把，就能把这个晦气给洗掉。像老胡和胖子他们盗墓的时候都离不开一样东西，除了工兵铲、手电，就是这个绳子。绳子在盗墓贼里头起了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作用。盗墓贼管它叫捆尸索，就说这个僵尸要是敢诈尸，就拿这绳子把它捆起来，实际上不是这么回事儿，因为这个绳子是盗墓的一个重要的工具，因为这个大伙都知道，这个棺材这个死尸是在里面躺着，是你要拿他这些身上的宝贝，你必须得把它抬起来，但是2个人或者1个人很难把这尸体抬起来，他们就需要用这个绳子把这个死人脖子上拴一个扣，然后自己身上拴一个扣，把这死尸直接用他用自身的这个力量角度把它带起来，然后呢，这2只手就可以腾下来，在死人身上摸取这些金银财宝。明白吗？所以绳子的用处是这样。对，它有实际意义。它虽然起个名字捆尸索，那都是吓唬外人的。就让你觉得这东西确实很玄乎的，没有我们这些专业人士，别人干不了。对，那么实际上这些东西都有一个本身的就是具体的作用，说的很玄，但是用起来也不含糊。比如这个黑驴蹄子，说那个僵尸，比如说咱们碰上一个扎龙那样女尸，张着大嘴，挺瘆人的，你就可以把那黑驴蹄子塞到这个女尸嘴里嘛，对不对？也是起了一种心理安慰的作用。心理安慰作用。陪葬品怎么销赃？在以前天津、北京都有鬼市儿。
这鬼事儿它为什么叫鬼事儿啊？那事儿上不是都是鬼，因为当这个鬼事儿有一特殊性，每天3更开，5更散。3更啊，就是一天夜最深的时候，半夜12点开，12点3更啊，天不亮就散。5更大概就是鸡不叫的时候，4、5点，鸡鸣5更嘛，就是鸡刚叫就亮，就散了。然后这个市场上的人呢，大多都是卖假货的，就是怕白天让人看明白了。还有一部分这个东西就是脏货，就见不得光，见不得光。我做的这个交易见不得光。鬼市上有这么几个特点，什么特点呢？就是大秤进，小秤出，100斤当20斤卖。就是不管你多好的东西，只要你拿到鬼市上卖，值100块钱，就顶多给你20块钱，特别便宜。卖的人也知道吃亏，但是他不争，为什么呢？因为他这东西得的不费劲儿，就是都是赃物，来路不明，偷盗来的加上有假的。但是呢，你也得懂行啊，在这个鬼事儿上，你说话也没人搭理你，所有交易都是把这个手缩到袖子里，私下里这么说。即使不得不说话的时候，也都是窃窃私语。有时候您晚上到那儿一看，这个地方就看那几个烟头啊，那个火在那个夜空里头来回的动，也没人说话，走来走去的。给大伙讲一个特别有意思的故事。好，就说这个鬼事儿上都卖的东西都出奇到什么程度呢？说了一个叫鬼事儿人头案，就说以前在天津啊，有一个老头儿，这人老头儿叫什么？叫姓孟。外号叫瞪眼儿，孟瞪眼儿，瞪着俩眼到处找便宜，特别爱捡便宜的主，所以他特别爱管鬼事儿。为什么呢？能买到便宜东西。是。有一天呢，他就是去鬼市上转来转去呢，看墙角放了一包袱，周围也没人，他过去瞪着眼看了半天，哎呦，不说这包袱里东西怎么样，看这包袱皮儿。这就也得值点钱，还趁着左右没人，就把这包袱趁着天黑拎到家去，跟他老伴说，他老伴说你这么早就回来了，知道这好东西了，赶紧去看看，捡着好东西了，点上蜡烛，老两口一解开这包袱，一打开一看，吓坏了，俩人就怕摊上官司，就抱着这个人头就想出去扔。这时候天都亮了，碰上一警察，一看这人鬼鬼祟祟的，那警察那眼都是干什么吃的？看这个人。就是心里有鬼没鬼，一眼看上，对，就说站住，包袱里什么东西？然后警察一看也吓一跳，得了，你走不了了，跟我回去吧，就把这事儿在这儿怎么一说了。然后既然有了人头，这案子就好破了，因为就怕这无头案。最后就几经侦查，这案子就是给破了。是怎么一回事呢？就是当时啊，天津卫有一个盐商，这个盐商家里特别有钱，娶了3妻4妾。但是这个盐商为人特别迷信道术，经常去道观里烧香，就带着他的一个爱妾。那个道观有个老道是主持啊，这个老道岁数也不大，30来岁，长得挺潇洒的，仙风道骨。这个小妾呢，就一来二去就跟道士勾搭上了。趁这个盐商不在家的时候，俩人就偷偷的厮合。有一天呢，这小妾就跟那道士说：“我不想再这么过了，咱俩人这一天到晚偷偷摸摸的没意思。我要跟你带着我跑了得了。”那道士说不行啊，那我天天在这儿烧香，对不对？我情妇野外的好多呢，很多这个员外啊财路特别信我，我一走了，这不断了我财路吗？说行不行？然后那小妾俩人就不同意。就是这女人嘛，为了爱死去活来的，俩人就打起来了。打起来之后呢，双方争执之中，这道士一不留神把这个女的一推到这个桌角上。正撞到太阳穴上就死了。这道士也害怕呀，怕摊上人命啊，扔到这个人头的包了一个包袱，打算到河边挖个坑埋了。刚一出门来个小偷，从他手里给抢走了。所以说这个阴错阳差，可能这小偷一看这里头是个人头，也觉得这个挺麻烦的，就给扔到鬼市上了，让那老头捡走了。找买家最主要的是什么呢？你要懂这个行规。对，如果你不懂规矩，买卖双方都痛快不了。咱们再举一个例子，还是说这鬼事人头案。讲2号案。怎么叫2号案呢？当时呢，就是天津有一个扛大个的，就是在码头工人，在那给码头上扛大包的这么一个姓庄，大伙儿都管他叫庄大哥。庄大哥就是这个人啊，也是一穷光棍，但是有一膀子力气，每天出去挣1块钱，够吃够喝够听评书。然后正好把这1块钱花光了，每天活得也挺美。但是有一天呢，他这个衣服就觉得破的没法穿了，就该买件衣服了。
一天省了这么1块钱没花，带着这1块钱半夜去鬼市买衣服，看有一个人拿着一件衣服捧着，叼着个烟，然后他就说这衣服卖吗？那一听就是外行，哪有这么说的？鬼市上不说话嘛。然后说卖，你看看吧，就过去拿手一扯，使了7分劲儿，没敢使10分劲儿，因为他知道自己劲儿大嘛，一使劲怕把这衣服给扯坏了，一扯7分劲儿扯不动，衣服好，就觉得看这成色8成新，觉得可以，就说你这衣服多少钱？那个你说你这不懂行啊，你带多少钱啊？就带1块钱，得交个朋友吧，给你包上，他高高兴兴穿上回家了。回家之后呢，睡到天亮，穿上衣服，精神竟然新衣服，出来干活去。一出门跟那个邻居还打招呼呢，感觉这个秋风一吹啊，身上这么凉呢。一看这身上这衣服成纸条了，他觉得自己让人给骗了，可能掉了包了，就半夜就找那个人去。一看那个人还在那抽着烟呢，他就追这个人，那个人就跑。这个黑灯瞎火，就看那一个烟头亮，就跟着这个烟头追来追去，追到一个坟地上，看那个烟头插在那个坟地上。把他给吓坏了，以为是个鬼呢。实际上这个就是一个骗子，那个就把他引到那个地方，把那个烟插到那儿，吓唬他一下，让他以后别找麻烦了就是因为他不懂行，所以到那儿就让人骗了。所以说，在交易这个名器古董，你首先要明白什么叫古董，对不对？古就代表古代，懂是什么意思？懂就是懂眼，你自己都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你怎么卖呀？是不是？这古董知道了。冥器呢？什么叫冥器啊？冥器就是冥，就是死人那个冥界的那个冥。那个冥。但是写出来要写那个光明的明，也是为了避这个晦气。鬼市这个词，听着怎么就觉得阴森森的？盗墓贼冒着杀头的危险得到的东西，如果遇到懂行的人，他就容易出手。咱们反过来说，买家如果懂行，遇到好东西转手就能挣到大钱。而鬼市里辨别古董真假也讲究望、闻、问、切。那么这里面的这4个字又是什么意思呢？望就是首先就是看这个东西什么款式，什么成色，这个都可以通过眼睛来看出来。这个能看不能看，这个区别就特别大。有时候呢，就是因为这看这一眼就知道这个东西不值钱，或者看这一眼，看出这个特点来了，这个东西也许它的身价就翻着跟头往上涨。怎么看呢？就是当时在鬼市上就流传这么一件事儿，就是出了一个玉杯，是从坟里掏出来的，西汉年间的玉杯。然后这个按当时80年代的价格来说，2万块钱到头了，不能再贵了。但是这个玉杯呢，跟以前卖过的玉杯不太一样，哪不一样呢？就是这个玉杯的口啊，围了一层金箍，以前的玉杯没有。但是这么一圈薄薄的金箍也值不了几个钱，是吧？其实是就是款式有点不太一样，就是他们开价开到2万5，觉得也够贵了，不可再往上开就不一定有人买了。但是有一个买主二话不说就把这个玉杯买走了，买走之后转手卖了20万。然后他怎么卖到这么高呢？就因为这个人懂眼，他会看，他知道这个玉杯加这一圈金箍，这个不是诸侯王可以用的，这个是汉代祭天的东西。整个汉朝可能只有这宫廷里有这么2到3个，稀世之宝。所以这个就不是一般这个王公贵族们喝酒时饮宴用的那种玉杯这么简单了，一下这个身价就上去了。物以稀为贵嘛，所以这是望。对，闻呢，分2样来说，一个是拿鼻子闻，一个是拿耳朵听。拿耳朵听呢，就是你得听听这个卖的人他说的这东西是怎么来的。你能不能听出来他这里头说的话有几分真几分假，掺了多少水？对不对？闻呢，就是你闻闻这个古董，它这个一闻如果从老坟里出来，带着一股子阴馊味儿。这个具体这阴馊味怎么什么味儿我也没闻过，就听他们说就是说其实我可以闻，我能知道，比如说我们闻这个驴蹄子一拿出来说，对，它是有腥味儿，对。然后或者呢，一驴蹄拿出来闻是塑料味就知道是假的，就这样的一个概念。对，因为他见得多了，也许这个，而且盗墓的人他鼻子都特别灵，天天跟这些东西打交道，所以说古董商其实他也是比较了解。拿鼻子望闻我们都知道了，问呢就是套话，就是说你看这个东西值多少钱？你们家比如说你这东西是你们家来的，你
因为你要说个故事，你这东西怎么来的，你最起码得说。北京的鬼事儿，出过一个宝贝，就是什么宝贝呢？有2个夫妻，就是说从家里抱来一个枕头，到这个古董商那找人卖，从这个枕头里拆出一颗夜明珠来。嚯！啊，他说那个古董商就问你这个珠子哪儿来的，然后这对夫妻呢就说当年啊，他们收留了一个老太太，这老太太就是无依无靠，就最后把这个枕头留给他们，就觉得挺感谢他们2口子，就给他养老送终，就说这枕头里有这颗夜明珠，然后这老太太是为什么有这颗夜明珠呢？就是因为啊，当年八国联军进北京，慈禧太后仓皇出逃，逃到了西安，然后派了一个大臣跟这个洋人议和谈判，但是洋人说你没有信物不行，有什么信物呢？慈禧想那个玉玺也没带出来，就从那个头上戴的那24颗明珠里摘了1颗啊，他那个明珠啊，就是他戴那个凤冠上，号称24桥明月，就摘了这么1颗，给这个宫女，让这宫女跟着大臣一块儿来见这个洋人。这宫女呢带着这颗珠子就逃了。后来这宫女就是这个老太太啊，她就说了这么一个故事。然后这个呢就需要买东西这个人3推6问，就问他这个事儿到底是真的假的。如果是编的，你能不能问出来？如果他这个不靠谱呢，就说明他那个珠子也许是假的。最后一个切就是摸，用你的触感，包括用舌头舔。哎呦，这有点恶心。但是有的这个老玩古董的就用舌头舔。他说这个东西有灵性。具体这个灵性是看不见的，但是你能感受得到，需要你跟它一接触，这个古物啊年头多了，它有岁月积淀到它身上的一种灵性，能不能感应到这个东西，这个很玄的一个层次，也包括这个东西你摸的时候它的质感、分量、细微的感触是不一样的。今天我们借着盗墓贼的诡异经历，探究盗墓当中的种种神秘现象，借此也轻轻地揭开尘封在地下100年甚至1000年的墓葬文化，探究墓中人物的生活和足迹，从而窥探到历史的一些细节，也希望能够理清一些脉络。好的，感谢您收看今天的青年探秘者，我是吴业伟，咱们下期节目再见。